国地理杂志9月7日发表了法国摄影师帕特里克·巴克在多多决赛的实地采访报道。巴克用镜头记录了维吾尔人生活最新变化的细分。著名摄影师帕特里克·巴克在题为《拍摄多多决赛：维吾尔文化被中国政府销毁的地方》的回忆录中，详细描述了2016年至2019年期间维吾尔人生活中发生的悲惨变化，以及这些年中维吾尔文化因素如何消失。造成近3000人逝去的911恐怖袭击过去整整20周年。美国昨天在袭击地点举行活动纪念受害者，包括纽约世贸中心、首都华盛顿附近的五角大楼和宾夕法尼亚州的尚克斯维尔都举行纪念活动。拜登和他的夫人吉尔·拜登以及前总统奥巴马夫妇也到场致意。中国国家健康卫生委员会公布，昔日新增25例新冠肺炎确诊病例，其中一例是福建省莆田市的本土病例，24例为境外移入病例。俄罗斯宣布已向其与阿富汗接壤的盟友塔吉克斯坦提供假装车和军事装备。俄罗斯国防部宣布，塔吉克斯坦已获得了12辆假装车和各种军事装备。美国在最近几周内已从沙特阿拉伯境内撤出爱国者导弹防疫系统。美联社今年8月未曾披露一组据称是沙特首都里亚德南部苏尔丹亲王军事基地的卫星图片。图片显示基地内部的部分爱国者导弹防御系统已被拆除。塔山国际穆斯林电影节结束，举行颁奖仪式。据报道，第17届卡山电影节在俄罗斯丹南斯坦共和国首都卡山举行。克里姆林宫官员宣布，俄罗斯将不参加塔利班组建的临时政府的宣誓就职仪式。此前有报道称，塔利班已邀请俄罗斯等国家参加就职典礼。